听风声买的房产会亏吗？但是我跟你讲，买 property 最重要不要听风声，听风声投资的东西都一定会错的。有一个时期不是因为我又不能聊啊，现在又是榴莲也是走着下坡的时候了，不要再去投资这种有风声的东西。有一个时期不是每一个人投资 Bitcoin， 因为看着上嘛。但是很多人看着上的时候买的时候啊，现在亏大钱了。人家听到邻居姐去买元宇宙啊，又跑去买啊。每一个人告诉我 property 不能做了啊，我心里面在想啊，你元宇宙可以住嘛？你人体需要住的嘞，元宇宙哪里可以住？所以这种东西，听风声的东西千万不要买。